遭遇秦刚外长警告后，美国务院主动服软对华示好，可惜中国早已不吃这套。各位好，欢迎来到新乐锐评。原本在去年中美两国元首在巴厘岛举行会晤之后，外界都以为两国关系会往好的方向发展，因为在会晤期间双方表态都很好，也取得了一些建设性成果。但是却因为美国方面出尔反尔，心口不一，严重伤害了两国好不容易积累起来的互信。比如不断在我国台湾问题上发起挑衅，多次对中国企业进行打压制裁，还污蔑抹黑中国军援俄罗斯等这一系列举措，都让中美关系降到了冰点。然而近段时间以来，美方又极其渴望与中方进行高层对话并加强合作，所以就通过各种渠道向中方发出沟通交流的信号。对此，中方在多次已读不回的情况下，终于对美国进行了回应。据相关报道显示，我国外长秦刚近日在北京与美国驻华大使伯恩斯进行了会面，这也是今年以来中美最高层级的接触。对此，外界有声音认为，这是中国准备修补和美国关系，并愿意重新安排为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访华铺路所释放出来的明确信号。但我们想说的是，如果美方也是这样想的话，那就大错特错了。因为中方只是想通过这次对话提醒美方不可肆意妄为，继续做着言行不一的举动，以免出现无法想象的后果。在和伯恩斯的会面中，我国秦刚外长也强调了中美关系对世界有重要影响，但是因为美方的言行破坏了来之不易的积极势头，所以当务之急是要守住底线，以推动中美关系重回正轨。特别是美方要尊重中国的红线，正确处理台湾问题，停止损害中国的主权、安全、发展利益，停止掏空一个中国原则，停止支持纵容台独分裂势力。在台湾问题上，美方有什么企图，我们都看在了眼里。无论是打着维护和平的旗号炒作涉台议题，还是在军事上与台方进行勾结，这都是在挑衅一中原则，也是对中美关系的伤害。如今我国的国际影响力就摆在那儿，在面对外界不安势力的挑衅时，我们只会更加强硬。此次秦刚外长与伯恩斯的会面，就是进一步给美国敲响警钟。任何人与台当局沆瀣一气，试图破坏我国国内稳定局势，都是不可能会实现的。意料之外的是，秦刚外长的警告话音刚落，美国的态度就发生了改变。美国国务院首席副发言人维丹·帕特尔就作出回应，承诺美国的一中政策没有改变，美国不打算改变现状，并愿意与中国保持开放的沟通渠道，这也是美国长期以来处理中美关系的关键原则。同时，他还表示，希望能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让国务卿布林肯尽快访问中国。难道是秦刚外长的警告起了效果吗？并不是，因为美国务院的这番表态虽然听起来全是软话，但没有什么新意。而且这也不是美方第一次在口头上对中国示好了。按照以往的惯例，美国接下来又会做一些挑衅中国的事情，也就是典型的一边示好求合作，一边继续捅刀子。但可惜中方早就不吃这套了。我们还是那句话，美国如果真的想重启中美对话，就应该拿出诚意来，将示好态度放在实际行动中。我们一向尊重美方，也希望美方能做出同样的选择，以该有的大国立场处理对华问题，扣好中美关系的第一颗扣子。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欢迎各位点赞转发，留下您的精彩评论。